音乐天才，一路接你一位伟大白雕，这里有请。我们的风格就是很民俗化，批判风格，人批判型，画龙点睛，你没问题啊？我觉得他有点天生的艺人气质，他越走越上了。比我还不得可怜呐！是笑中有泪，尖酸刻薄。尤先生，不要那么尖酸刻薄。大家好，欢迎再度收看《咱正港在地观点的渔夫评论》哈，我是渔夫。哎呀，咱的这个政府呢，采取这个四级制啊。那么目前呢，尤其是省政府呢，一年要花掉我们人民纳税钱3500亿。嘿，咱这个政府呢，弄成这个财政困难、功能重叠呢，而且减低我们国家的竞争力。所以呢，基本上呢。省政府这样的一个存在呢，是有很值得啊，我们大家一起来讨论要不要把它给废掉啊。咱台湾人有一句话讲呢，讲啥？讲无风无摇都大树啊，这什么意思呢？风也不吹啊，也不摇，可是这个树就倒下来了。那是什么意思？当然讲的就是说，这一根树呢，这棵树呢，要不是树根腐烂了，要不然就是里面呢长了白蚁了，所以这个树当然要倒下来了。我们当然也不希望台湾呢因为这样子政府的多重功能的重叠，所以造成我们让台湾有一天会去倒去，所以我们希望能够废省。但是目前我们的国发会呢，这些人开会开了半天呢情况不明，点子多既然不能废省，他们就提出了很多点子。首先第一个点子呢，叫做多省制。这个多省制呢，是过去呢有反对党人士所提出的。他说呢，我们中华民国如果不能废省呢，那么就可以设置北、中、南三个省，那么维持一个中华民国，那么跟中华人民共和国对等的地位。但是中华人民共和国有25个省，如果呢我们中华民国呢要比他们更幅员辽阔的话，那倒是可以按照英文字母 A B C D 26个设计26个省。A B C D E F G H I J K L O P A B C D A B C D。我就知道你二十六个英文字母读不完，你搁底下笑。好来第二个问题呢，叫做虚省。这个虚省呢，就是把省政府给虚局化，也就是整个功能给虚局化。那么是怎么做呢？比如说我们中央政府要整治这个淡水河，那么明明呢公文呢跨过一个淡水河就可以送到了，但是依照我们现在的这个体制呢，这一张公文要先送到南投的中心新村，然后再从南投中心新村送回淡水河的台北县政府，何必这样麻烦呢？干脆呢，以后呢，如果虚局化了，那就可以说省政府设计一个省政信箱，专门收副本，那么其他的正本就送到台北县政府，安尼不是真方便对吧？那么还有呢，在减省，减省呢就是简化整个省的功能啊，这是我们的考试院长徐水德所提出来的。这个减省呢，我们台语呢叫做干性。那么怎么样干性呢？我们知道这个，我们现在目前呢，台湾呢，就比如说淡水河好了，淡水河呢它有4个单位在管。那么如果有一个人不幸受伤了，刚好在淡水河的出海口，那么下半身在海里面，上半身在陆地上，这个时候怎么办呢？这个下半身就是归中央的保七总队所管。上半身呢，就是归省警务处管，所以呢，无人要插你，若无人要插你，就是等于家己牛屎狗狗的，安尼较干性啦。
分的淡水河边，目屎点点滴。好啦，真可怜啦，牛仔等于高高的啦。来啊，还有一种方式叫做动神。而动神呢，当然就是把现在目前省政府的这个整个的功能给冻结起来。不过要冻结呢，要分为三个阶段。首先第一个阶段就是要把我们宪法里面征修条款有关于省的部分给冻结起来。那么其次呢，也就是要把省县自治法里面有关于省的自治呢，把它给冷藏起来。那再过来呢，就是把选罢法里面有关这个省长与省议员的选举呢，也是把它停止。所以呢，如果动省了以后呢，那么我们的省政府呢，就只需啊买一部三门的冰箱，那么这个三门的冰箱就负责这个冷冻、冷藏跟保鲜就可以了，那就是减少我们国家的支出喽。一二三来三来，三门冰箱就可以。好，来啊，再过来废省啊，当然了，废省是最好的。那么我们的宋省长说，一张票一事情，这句话这么奇怪，这句话改成讲一张票，你若选到我，啊，我得要做一世人。那难道省长通通不要改选吗？当然，省长是要改选的，即使一张票只有四年的这个任期。还有，我们这个省长也讲了很奇怪的一句话，他说啊，如果台湾省取消了，那么台湾就会不见了。哎，足奇怪的，那有这种话呢？台湾呢，从清朝以来啊，清朝灭亡了，台湾还是照样的存在。哎，省长不必担心，如果不要再选的话呢，明天太阳还是从东边出来的哦。叫我怎样？叫我怎样？叫我怎样活落去？我讲，我有一天若无先会神先甲你会掉，我不骗你，我乱唱。好来啊，我们知道呢啊，今天的新闻还有一件非常有趣的事情。哎、欸，你练过太极气功不？哦，有捌练过，练过气功。那但是我们今天呢，我们的警方说，太极门涉嫌哦，还不是真的哦。他们说涉嫌可能有敛财的现象，会这样子吗？我们今天呢，访 NG 连线访问到一位专门练气功的大中自治门的师傅来，去，啪！好的，一粒西瓜，这里那大粒，切做两边，一边分予伊，一边塞予你。倒卡跨过来，正卡跨过去，准备开门。啊，师傅，你稍等一下，哈，稍等一下，我要访问你。啊，你也要运功，稍等一下。啊，我们来休息一会，以后让我们这位师傅运功完了以后，马上回来。OK 啊，欢迎再次回到南疆港在地观点的渔夫评论啊，南矿今天报纸啊，这个说有一个叫太极门的，那么是练气功的，涉嫌啊敛财，哎，但是呢，我们的这个事情还没有确定。不过啊，我们很高兴的，我们访问到大中自政门另外一派的这个掌门人。哎，掌门人，你也运气运完了哈。啊、请教一下，大中自治门到底练什么样的一个气功？好，大中自治门，我们专属气功养生协会，是我们专门练气、练功、练运、练财。是，啊，练财。对啊，练财。所以说哈、哦，你们这些哈、哦、平凡人，这个要循序渐进，是要先练气，练功、练运，然后才能够达到练财的境界。哦。练气
就是要入门拜师，是学费5万到9万，如果你身体正常情况的人，就要交5万块就好。嗯，你若是血路未顺、中气未透、有了白害人这种人，你就要交7万块。啊，7万。至于那种半身不遂、欲不细微挖机关的，带有业障这种人，你就要交9万块。9万块。对，练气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嗯，要喝天鸟茶。天鸟茶。去包几千块。哦，一包一千诶！叫，若是讲碰风无力，像水道头浸袂严这款诶，一天叫三顿甲啉落去，一个星期以后，保证你早上起来可以唱国歌、升国旗，骑空门车你能放香酒。哦，嘿，果然厉害。是，接下来你就要进行练功了。嘿，练功就是积功德。嗯，2个月内你要积4次功德，然后介绍一位亲朋好友进来我们这里，然后呢交50000元的功德金。是。嗯啊，就可以接受中正治保的召见。哦，中正治保是中正治保的召见哦，相当于总统级的那个重召。嗯，哦，这样然后啊，然后接下来你就要练运。运是什么运？全能开发班。我们总共分为3班，是小班、中班、大班。那不是幼稚园吗？不是。哦，还有配合那种道行比较不够的，还有一个小小班。嗯，还有配合再更高级一点，还有大大班。哦，大大班。对，这个分各种级数，你每进一级，你就要交6万块。哦，每进一级交6万块。对，哎，运练到最后，嗯，我出运啊，我出运啊，哇，那上就好开的对吧？啦，会就通啊。这个跟那个总统召见是同一级的，嗯，就具有那种帝王之相，嗯，奉天承运，皇帝召言，有没有？运开的，嗯，哈。啊，是啊，那个练气、练功、练运之后，你终于可以练财了。哦，练什么财？天地人谓之三财。是。你这个三财练好以后，才能够达到财高八斗、财气纵横、财德兼备、财貌双全，进而达到才子佳人的境界。哦，是。还有一表人才。嘿，一表人才，二表发财，三表进棺材。太复杂了，有没有比较简单的啦？啊，这个很简单。我们大中至正门共分为4个道门及1个旁门，供大家来善修。是，那什么样的旁门？大中至正总共有大中至正门，左边太平门，右边太极门，后面紧急逃生门。紧急逃生门。为了跟两岸交流，所以我们特别为大陆同胞也开了一个天安门。哦，天安门。对，大中至正门我们就设在总统府的正前方。太平门设在台大医院旁边。台大医院旁边。太极门就设在调查局旁边。哦，紧急逃生门，嗯，就根据建筑物防护法说，我们就设在楼梯跟逃生门口以及海边的小渔港。那至于天安门，当然就设在北京这个人民广场。哦，所以说起来，这些门都是非常的有功用的。是啊，不过你讲啊，嘴甲传播，你敢唔知点一下你的功力？大中至正门，我就要跟你解释一下。好，大中至正门，大中呢就是修大中、大孝、大仁、大爱、大信、大义、大和、大平这8门。是。至正，大中至正，至正呢就是指至正腔圆。哦，至正字字珠玑，修为正修。大中至正门就是我刚才讲过的，在修，在练气、练运、练功跟练财。嗯，太极门呢是就是李登辉说的借机用人。哦，借机用人。对，因为李登辉说借机用人，所以大家就憋尿成性，养成了很多舍利子。是，肾结石啊，舍利子。舍利子，所以你就很急，就往太极门走过去了。就是我们在修太极门。太平门呢，就是像倩女幽魂这样子，气功敢不敢不敢不敢被造啊你？哦，危害阳间，所以我们就帮他往生超度，往太平门那边走过去。哦，至于紧急逃生门，吼，紧急逃生门，我跟你讲哦，修的人最多。嗯，因为台湾哦社会风气败坏，杀人、放火、抢劫，所以呢没有地方跑，所以我们呢紧急逃生门特别设在小渔港，供大家逃生为用。啊，师傅，你才讲啊足多的哈。嗯，啊，若无听讲，你爱顶一个功夫，我讲看。我倒顶过啊，不要讲我顶一遍错。是是，拜托拜托。嘿。好，我跟你讲，看看。好，我这种要有展现功夫啊，通常要收费100万，但是今天没关系。
这算小伤，给大家介绍。好，来。好，谢谢师傅你的啊，这个电风扇哦，这个冬天不要开的那么大啦。我们呢，啊，非常谢谢师傅接受我们的访问。我们呢休息一会儿以后呢，我们要准备来讨论一个问题。我们知道最近有一位女士呢，让我们非常的感动，她为我们台湾做出了非常多的贡献，也就是关于汽车责任保险这样子的一个制度的催生。她就是一个。啊，我咱台湾一个真伟大的女性叫做柯妈妈，咱休困一下后，咱就是准备要来介访问。欢迎再度回到咱江港在地观点的渔夫评论啊！咱今天的金华义，咱请注意是咱这个啊车祸受害者协会的理事长，咱的柯妈妈。朱启林啊，咱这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是咱柯妈妈的本名叫柯蔡玉琼啊，乐乐等。是乐乐等啊，这因为重复性嘛啊。不过咱首先先恭喜你哈。有关于这个汽车责任险的这个事情呢，你已经终于呢啊通过了，通过了哈。不过，咱回顾这条路回来呢，刚开始还是真波折真大了哈。所以啊，咱的心呢来讲的时候，最早以前就是说您的这个儿子啊，那么柯崇宇啊不幸的这个啊来遭这个车祸这样子的一个过程，那个时阵是安怎的一个过程？当然啦，我是徛伫台南嘛吼，阮囝是伫东海大学读企业研究所，企业管理的研究所，迄阵啊是多好，要回到78年啦，六月那个当中，是都有电话卡来咧讲阮囝，我计是讲是要叫我去甲载，可能伊若拢那当然拢得爱我去车站甲载嘛吼，是，等到我听了电话时，那是讲真正这個天下父母心啦，每一个拢会讲讲。足奇怪啦，因为讲车祸，我问讲你送去倒一间病院，因就点点就无讲，讲你紧来紧来，迄阵我心内就毛毛的啦，所以一路上伫这个台南到台中，爱差不多2点外钟的时间啦，那时候迄中间我才是算是讲心内有抱着一线希望嘛吼，想干咪别人，咱较自私，干咪别人甲咱借车，甲咱囝借车，哦，是毋是别人发生诶？所以一路上嘛是默默的咧求啦，讲希望佫有一点仔希望安尼。所以到这个学校吼，因甲我带到现场的时候，那个时候，迄当阵真正就是世界末日的来临啦。是，你当场都看到，对，是叫迄个连接车。伊这连接车从后追撞到了，而且迄条路咱头仔唔知吼，迄条路就是管制区，连接车不能进去的。竟然伊是为后边从后追撞到落去。所以当场的时候，这个司机也走。伊随就马上走去。嘿，伊到底顺利就随走，但是都讲阮囝都啊，足灵性，都有证人啦。所以证人咧甲伊咧记着车祸吼，咧看顺。结果伊个司机走掉的时阵吼，就是讲伊通知派出所嘛。来，所以阮到现场，迄当阵咱拢啥物拢唔知，也唔知影讲，是伊是怎啊了解？迄阵咱到现场，你敢那哭嘛袂赴？是。吼，你一生讲世界末日啦，所有希望拢从破碎啊，对无吼？所以也唔知我爱现场爱翕相啦，还是讲吼这个。掉落有啦，是讲伊这个拢，咱拢唔知影通去翕。哦，是叫你去到迄个车祸的现场。对，现场。哦，你亲眼看到你家己。现看到，所以我到正时，如果回头再吼，搁回到迄个时阵，我看到真正足伤心，就是讲，咱现场倒伫土下，就是讲咱辛辛苦苦抚养20几年的这个心肝囝，对唔？你虽然讲看唔到的，但是咱家看到是伊的手表啦，伊的球鞋啦，吼，伊的册包，咱嘛足面熟啊。是。所以讲未伤心，而且佫。阮诶，查某囝对我现，阮分批嘛，为大人分批去嘛。阮知影伫耳旁边，我定听着，阮知影就讲啊，我一个哥诶，我一个哥诶吼。所以听着迄当中，就是心我脆去啊，脆去啊。当等到我精神来时阵，就对啦，已经伫这个派出所的头前停案子。所以我迄阵最印象深，我就是讲我若死去啊。是。但是我
忽然间精神的时阵是有一群声音，我叫醒。嗯，什么声音？伊讲啊，十个在咧爬，在咧搞啊，一个要算什么？哦，就是迄个司机。一群司机，就是讲肇事者因公司的司机的人，一群伫遐。因为我精神啊，有看到讲食槟榔的啦，食薰的啦。迄当中我想，哎，这是什么所在啊？嗯，因为咱像我们。唔知影中间搁再拄到精神这个时阵，咱就唔知影迄什么所在。啊，你时阵就是因为人已经去到遐时非常的激动，所以你根本就无迄个讲我搁保持冷静，搁底下咧翕相。啊，袂晓，嘛袂晓，嘛袂晓。咱拢总袂晓，你较早讲你到场的时阵，所以即马就是讲到场时，我早讲原来就是讲咱的制度无合理。是。吼，所以我。啊，迄个司机意思是讲，啊，我十个八个咧到啊，哈。嘿，一群司机安尼讲，啊，所以当当我。啊，伊是安怎要背唔背？那有可能会赔啦，对不？即摆就讲，即中间就是伫派出所讲了后，伊拢总是公司就对啦，公司连一通电话都无，不理不睬啦。是，当然啦，我当然会生气啊。所以我当当讲即个观察运到台南的时阵，迄中间大家可想而知啦，迄心情为台中运到台南，迄阵是六月天哦，但是我就感觉讲规身躯非常寒，足阴冷。是，好毛骨悚然的，对，我讲安尼真凄惨，真悲悲哀，安尼一路上安尼。靠安尼，会当讲靠当个靠台啦。是。哦，所以这个心情，大家一般拢知影吼。但这中间伊也是拢阁无来，所以就是讲，靠着学校的一寡只个教授吼，只学生咧也对电话，伊还讲一句话。伊讲，阮何必得阁敲电话去安慰？也未鉴定得来，唔知影上对上唔对。我知影讲原来就是讲，咱车祸发生爱经过这鉴定委员会，就是讲过失致意过失对唔对，上对上唔对。我当时我会紧张嘛。我害啦，真正讲。阮后生唔对，咱就不用东西啊。是，连要讨要赔拢无得对啊啦。啊，所以因讲到一段时间，就是这个教授啦、吼教官拢安尼甲要压出来讲。是。工作久较压出伫伫派出所，而且讲，伊安那讲，你知？真恶极。伊讲，阮开二十几档的车行啦，常常咧教死人啦，二十万、三十万啦，买无？无你去过？丢计划就走啦。所以教。我当然我当时爱过啊，但是讲个人爱去提证据，我现场也无相片，也无现场图，人拢无，我都唔捌啊。吼，所以变讲就像安尼时阵变讲人民的人才哥啦。我所以讲我也足受气，我想我敢讲安尼，啊我请教律师讲，台湾啦发生车祸爱认命啦。是。人啊如果要提几年，你要提哦，你也无提，别无提哦。哦，无你要过几年是照像安尼哦，所以我阵听了这个心。我想，咱一个囡仔饲了这优秀，搁再发生这个代志，啊，搞伊这倒霉，我就唔知讲倒霉车害你济啊，我就感觉讲像我较衰啊。啊，那迄个情，就所以你就讲到重点嘛，就讲迄个时阵啊，是任何一个人，就是你这个汽车强制责任险这个还未通过吼，你这几年来拍拼，这个犯人还未通过，迄个时阵的人啊，是去有车弄掉，是。目前就是咱这制度，你若讲火车弄掉，就是讲你爱。举证责任就是讲你爱去安猜出证，你家己爱去吹的对，用红龙对。啊，举个例子，即摆阮后生是很死啊，我当年现当仔考嘛，世界白你嘛袂赴，我袂按举证责任。如果讲是受伤送去病院，你也想，咱亲人到现场是毋是最后通知一个人？伊要找证件有诶无，就甲你通知领导人是最后一个人啊。到现场，伊也想，啊，就送去病院。吼，因当人讲，我就总去病院啦。就无可能伫车祸咧现场。啊，你总去病院时，你甲人讲，你发觉讲，哇，这个重代志严重啊，对方唔要插咱啊。你回头要过来现场，已经无现场啊。是。破坏掉啊。所以即卖这都就是哪呢？对。啊，迄个车行，我来当免赔，赔三十万安尼尔。无啊，看你要退无你去过啊。但是。啊，谁人赔三十万尔？这是讲一寡这个行情价，所以咱制度这几十年来就是这个无齐全，就是安尼。啊，伊唔是讲一定有提列，这运输业有提列保证金。咱即马目前，咱即马讲回到目前的这个制度，就是讲，伊就是讲，咱伫这个民国四十五年，公路法六十五条，伊就爱规定讲头前，就是讲，咱有汽车人爱强制保险。我咧讲这个恶化，就是目前第三责任险，他强制保险没有强制理赔，是，吼，就是目前即马这样，啊，即马伊后面有个但是，但运输业除外，对，运输业除外，也当重金注度，吼，所以这任意投保用把它重金注度，虽然前面我们有车子来，你恁妈你有车无？是，所以的定义就是讲这个，但是这個第三责任险这它是行政命令，而且是过失致意，它是保护驾驶以外第三人，好。问题是讲这个过失致意较是凄惨啦，比如讲我今仔日我开车我弄到人，是，这第三伊有死，但是我保这第三责任险是不是保险爱赔？是保险公司爱赔。是安怎？因为伊讲伊内面的条文讲，
迄落代是，然后我唔对，我本身就我唔对啊，所以这是人生的弱点呐。哦，你都唔对，你讲承认，但是承认讲我唔对的时阵足少，大部分讲无伊弄对我，唔是我弄对伊，我感觉正对唔对？对对。哦，啊，这个中间多多半是到边陪。哦。好，啊，但如果我今日我弄对的人，我就有道德。嗯。啊，我唔对，我当然是讲弄对，我唔对啦。是。哦，啊，你半时爱陪，但是半时伊无当对一个人做阿三，你讲我陪伊。嗯。也是讲啊，等我干唔对，我怕生。啊，伊嘛是无强制讲一定爱去陪伊就对话啦。对，啊，当然，干唔应该怕生。啊，这个牵涉就讲，因为就是过失主义，咱一寡受害者是没办法得到保障，而且没办法阻止伊个请求不管是赔偿。嗯。啊，多多伊即嘛拖延时间来赔偿。是。吼，啊，也是讲你去过四五年，安尼伊都会当讲利息啦，即个减赔，即个钱他得来。嗯。目前这多少钱呢？是。所以他就是这个咱目前在讲伊的保险公司一年的毛利上至少18亿以上。是。咱再回到邓克来讲，这个蛋丝家，运输界这40年来的时候，伊拢无喊咱讲白投保，啊，伊都唔免甲投保，这是真赚的，对，这是威权时代的这个产物啦，吼，伊一年会当省100几亿的这个保费，对，所以今仔就讲我做这件代志，含一寡这恶势的控制，是，尤其是运输业啦，对，伊拢唔免投保保费，但是伊用保证金的制度也是不合理，伊含外国些，所以我定来讲国土无同，吼，咱就讲咱台湾是啊，人民较无价值。是，伊保证金人外国是讲，我若一台保证金就是用一台，1000台用1000台。是，咱遮唔是，咱遮若有2000几台的这个公司，目前咱遮，咱用一台汽车做几个例子，伊2800几台。是，但是伊会当用10台、20台做代表。啊，伊有保证金，可能代表底下呢哦。啊，那外国是人2000台就2000台哦。吼，伊说2020台代表去那边，伊保证金放在这边，不是不赔你，就是讲你遇到代志、发生代志，你去告了赢，你才会退。告赢才会退。对咯，啊，就是告诉自己就这样啊。是啊，这是个台企呢，这是公家呢，啊，那是私人呢，伊到时就脱产。对对，脱产自赔。嘿，我讲我都无钱啊，无你变咯。几个例子像我即马呢啊，我正是讲我去告4、5年，我有判决确定我只能债权凭证啊。对。但是伊都无财产，伊就敢有电视、电冰箱、电话，还佫税厝。是。啊，你判决确定，你佮强制执行。对。哦，你阿靠，我是要创啥？对，意思讲我人脉咸咸啦。对对对。啊，卖我一条人命尔啦。啊，刷了5年换一张凭单啦。是。5年就是意思讲，你佮调查伊的财产，伊若是5年还无财产，你迄个法院换一张凭单，换了，佮定过5年，就是15年来啦。他的名底下若无财产，啊，就白做小你啊。是。所以这是这过去的这情形啦哈，但是你修改了后有够真侪优处，不过这个真侪优处咱看了再来讲。但是我今麦佫回顾到是讲，你迄个动车哈，嘛碰到这个啊你的代志时，我知影就是讲你家己足艰苦的，你捌秘伫这厝的内底，一礼拜3到9公斤了。一个白龙也袂食，也袂啉3到5公斤了。但是他们都听你这個经过的这个在讲话的时阵吼，你对这個法律啥拢一定足清楚。但是我相信真侪人拢唔知道，咱柯妈妈是只有这个小学毕业安尼这個程度。小学毕业还比较困难吼，互人欺负。所以人，因为当阵我坦白讲啦，那是讲实在是我很无助、很无奈，求救无门，哭诉无门。也是讲无语问苍天呐。所以我就准备讲。啊好啊！你公司偌大，欠哪报仇啊？你就是要采取报仇，啊，什么报仇的手段？哦，报仇，等下跟人讲。你是的想法啦。我下这个，我当然我策划出来这个报仇的这边的，我是买讲，但是我是跟他准备讲，要给公司破产，要给一挂连接车，一挂刹车给爆炸。哦。啊，然后我再自杀死掉。对，你一般人会安尼想，那是低消费上无够力。可能是种天下间的这个老母拢是安尼，因为家己生一个囝才辛苦，佮也。采用家安尼点嘛？我知影讲你嘛是搁准备一笔钱买家你的囡仔呢，准备要甲买一间厝，对啊，好出国，哎，也是留学出国安尼，对，遐拢用起啊啦。是，但是你买也是安怎搁行出来？我知影是讲，因为我当时是我阵啊，那是讲我是家己车外报是阮大人大拢唔知。忽然间有一人阮囝话托梦。伊讲哦，你不要这样可怕的想法，因为当时我阿叔公感觉我较倒霉，感觉发生车祸嘛。是。啊，伊讲很多很多车都出完驾驶，你要踏着大车去看。很多很多很可怜呐，我们要去协助他啦。你要立个法，我以后的车祸算家死，我就想啊靠呀，我家己自身难保啦，要哪协助别人？是，吼，后来伊甲我讲，你这个话，啊，所以我甲阮囝讲的，我就甲抄抄写写起来。我阿将你讲啦，我得。你都你暗时做梦的时阵，我拢每篇拢写写起来，写出一写一本起来，吼，啊，我就提起东海大学门遐教授。讲这是什么意思？我是什么叫做立法啦？
立法，意思你也听过了，对吧？不知道什么是叫立法啦，哈，哎，就给他解释讲，啊，不合制度把它改嘛，哦，不合也是自己修改呀、啊，嗯，啊，还研究生就讲，啊，你组织一个团体靠高的，是，吼，啊，这嘛个有东海大学的教授，这嘛我有跟何顺义讲，立法最简单呢，二十二个立法委员的签名就好。所以我这人很简单啦，我是认为二十二个哦，嗯，啊，最简单二十二个做签名就好啊。吹吹的有啊。对对对对对，是，嘿是，所以就从迄阵开始，从为这这么简单，从行出来。是，吼，啊，然后就是讲，阮囝有咧甲我讲，讲一寡讲啊，啊，就吼，吼。你虽然电台咧讲这脱网，你敢袂去？你甲人讲的时阵，敢袂甲你当作你你安尼头拍带拍带，还是安怎？我头唔敢讲啊，是，敢提起互人家看咧，啊，伊是甲我讲，你来去做一个吼，但是我这个团体是专性的，十一个管区呀。所以你要找你管区的人有吼，诶，来登记嘛。是啊，所以要如何踏出大社会？嗯，哦，这个一个重点对嘛。是，哦，所以我昨日报是阮囝，我要找会长，阮囝知影。伊讲啊，你不是要找那个会长啊？这是很好啊，出发点就从学校做起呀、啊，为好好就做起呀、啊，吼、哦。是。我想要做起，伊甲我讲叫我一支笔可以做大事，吼、哦，伊讲叫我。这种是恁家托忙跟你讲。我想我把三十几年嘛，你也毕来了。是。啊，是变哪要如何写起安尼啊？啊，你讲吧，你讲。如果想到一字，你就赶快写、啊，唔知很注意、啊，所以我到底就是有一本字典嘛，啊查字典，先刷看内底诶这个吼、喔，这个意思嘛吼、喔，然后开始就是开始写写回写。哦，到一本字典咧查下字，啊写，啊就开始写写五院嘛，对五院啦，一寡总统府啦、行政院啦、交通部吼、财政部，等五院以上啦，包括啦、有名代表我把两下。所以无到目前为止，就是恁恁囝甲你所托帮的这笔记，你一定我所知，你一定写到二十几本啦。啊，拢是整个过程来。即嘛是另外了，我讲写二十几本啦，无是较袂啥嘿。有人讲啊，我唔知啥，所以我有嘛是捌遇到这问题咧困扰，想啊，咱个唔敢讲啊，惊讲人讲啊，伊唔我惊死在咧吼。是，讲想讲你可能心情起来。其实这几年来，甚至关键咧甲我讲。是。好，员工，你这个法案真重要。哦，这一当这个法案是立的，就是讲救人无数。嗯。哦，所以我就是出来咧讲，所以我开始咧写的时候，就是讲投稿，写批啊，兼投稿。嗯。比如讲，迄个联合报有一个意见墙，买了迄个民意论坛。是。啊，较早的这个中国时报这意见墙。拢你家己亲手写。嘿，我亲手写投去吼，啊，投去就报出来。是。啊，所以有一届，阮囝咧讲，这个车祸吼，伫外口死足可怜啦。嗯。我甲超一个多啦。啊、我想要抄到要如何提到这么侪这个哦、喔，这个人的这个资料啦。是。啊，所以我拢开始写报出去哈。嗯。都好报纸啊，咱报出去，拢开始一日拢几百通电话，就是讲资料足侪。啊，所以才组成一个这个啊，抄好收啦。兼工抄多，兼有这资料嘛。啊，所以就很快就组合成立起来。成立啊。不过我再说，你经过这个抗议的这个过程啦，这包括这个绝食抗议啦，包括台湾抗议啦，哈，等等，这种是你们。是因为咱一个这个绿色团体吼，老实讲，要有一个讲咱，有时候讲咱人民爱的这个法案吼，不是这么简单。我今嘛了解，不是二十二个签名就好。对。因为你，比如讲我写批写五院来讲，写总统府、行政院，伊干嘛会批转去交通部？唔，这是车祸问题，转去交通部。交通部回复我的函就是讲，因财政部交通部咧研拟乘用车责任保险法。嗯。如果透过立法，以后的车祸事故才得到保障。嗯。但是你敢若有这个底部，你唔知这具体的东西在哪里。嗯。吼、哦，啊，所以这爱去找啊，嗯，所以等到我找到的时阵是财政部嘛，嗯，所以开始为财政部甲交通部请愿，嗯，迄当阵伫遮的政府机关的请愿是较快活啦，是，较比较艰苦啦，敢那伫这八十一年伫财政部门口坐无爱爬起来啦，嗯，迄当阵都好，王建先当迄个部长嘛，是，哦，所以拢经过过来人的部长嘛，然后伊较讲啊，这足重要，啊，所以因就开始加班，啊，都要送去行政院，然后我去走去行政院去，所以我就盯着火案跑啦。盯着火案跑，基本上完全是拢恁家家里讲哎呀，伊讲叫我，伊讲迄个他是大社会里，你得爱跟管者善言，听别人的意见，然后表达我们自己的意见。啊，所以要做一件代志，因为做一件代志是讲要抱着决心，嗯，吼，你爱专心贯彻精神嘛，投入这个精神的对啦吼。伊讲你爱有这个牺牲奉献的精神啦，吼，你还当讲去做啊，所以无私无我。伊嘛甲你教做者孙子兵法，哎，讲孙子兵法就是讲急如风，吼，卧如工作如中了，对啦。啊，我想讲，其实海公这就是讲，我迄阵伫行政院，因为伊发言上个行政要经过审查会通过，因为通过嘛，吼。迄阵我想，哎呀，那得通过，那不爱生气，哎，阿公抱着决心，不用怕，吼。啊，我他妈坐啊坐红灵，你知？吼，伊讲泰山不能前，面不改色，是，吼，就是讲免惊也无要紧，因为只要讲无力啦。有理在啦吼，走遍天下都比较紧。嗯，啊，所以那无理在吼，你都免惊的。
反正吼，像这官啊，这拢嘛是血肉之妻嘛吼，拢嘛是有血有白所以你这里马紧，唔免惊红官啊，创啥拢唔免惊。不过这个柯妈妈呢，昏倒了，真久了后呢，啊，尤其是去到这个啊，国民党的这个中央党部呢，澄清的33周哈，那么未来就是吼，这个李总统来给接见。那么因为李总统的接见呢，经过法案加啊180度的转变，到底这是安怎的规定？我们休息一会儿以后，马上回来讨论。哎呀，欢迎再次回到咱嘉刚在的观点的渔夫评论啊，咱今真欢喜，咱呢哈邀请到了柯妈妈，那为咱台湾人啊，真侪人呢，尤其是万一呐不幸去哦，这个啊发生这个车祸的人呢，那么以后呢一定有新的这个保障哈，就是汽车强制的责任险。那么这个物件新的那是开始实施以后，跟过去有什么样的？我当然足大的无同咯，我在咧讲咱就是讲现目前的这个就是讲无法度得到保障嘛吼，是。咱这些新的那是实施了后，吼。就是讲伊的好处足侪，吼，伊的优点就是讲，伊是财务过失致意，意思就是讲，你车来车歪，吼，若发生事故，对唔对？别要紧，这额度你先赔，吼，先赔了对。车来车歪，包括咱单车司机吼，若都受伤，比如讲你即摆你的车到外车两个小洞，你受伤我受伤冇赔呢，吼。啊，你的乘客，我的乘客还是路边互咱弄到，这种拢算人头，拢有赔啊。我这是伊的财务过失之一好处。嗯嗯。这是先进的国家伊的提炼出来这精华。是。它的定义就是很人性化嘛。安尼大家要弄到别落来讲底下咧烧煤烧怕。对、啊。所以这额度先赔。是。当然有这额度以外，迄个爱再去割啊。是。只是像这个，比如讲咱即摆举个例子啦，我有三个方案，100、100、200、200啦。嗯。反正用这個中介猜出啦吼，真的120万。总那四个月总一个百二，死亡，地上就再看。对。安尼先赔，你也想，因为中下阶级的家庭都有一个安定，嗯，这是一个好处。是。第一点就是讲，伊是采单轨制，嗯，就是讲所有车无分直管，大家拢总来投保，嗯，吼啊公平，嗯，这是讲这个无法通过这两点的大原则，就是已经通过啊。不管你大小台的同款就对了。对。爱入来保险就对了。啊，而且佫是一项尔，唔是讲你着即嘛是讲，咱目前是毋是乘客险啦、啊，迄个甚物咧，家保啦、任意险啦、啊，吼、啊佫第三责任险啦、啊，只有100人家赔。即卖面一项就好，得当大家拢得到保障，这就是伊好处啊。伊立法的精神就是伫遮吼。那么这个无法通过是这两项啊，已经无问题啊啦。即卖第三项的原则就是讲保费的问题、汇率问题。大家即卖咱所有观众朋友，大家拢讲这个汇率，所以话讲，可嘛人甲你骂啊。我讲你骂我袂要紧，但是咱爱做较知影。伊讲可能以后要拉的这个汇率较悬。但是伊唔知我是干一项尔，是，唔得个保贵一项，啊个无保障。你虽然讲有乘客险啦、任意险啦、家保啦，但是你发生事故，加上以过失致意啊，咱即咪财务过失致意啊，对，啊个保一项尔，免个保遐尼一项对无？所以伊无去了解这点，迄袂使怪吼。然后就是讲，伊剩一项是讲保费的问题、汇率问题。所以这项就是讲，阮反这是强制责任保险已经立法了。所以我讲，阮完成三分之二尔，我那个后少个三分之一的工作，爱去继续努力，才能符合我们全国人民的这个吼的权利啦。是，就是讲你三分之一要安那，就是保费的问题、汇率问题。所以咱以往大家拢是已经互保险公司食较惊，伊食人社会嘛，所以大家拢讲讲，我拢互保险公司谈去。是，以往就是讲。我多只来讲，不一定爱赔就对啦。伊要赔啊，我是你爱讲我六倍啊，但是我不一定爱跟你赔。我万赔，我迄、那、落、個、我迄时我会当得了得下来啊，对不对？而且我的汇率算啊21.7%的这个迄恁唔知呀。是啊，所以一定是暴利。以后那里面就是唔知呀，暴利迄落保险公司，咱大家拢唔知呀，无会讲啊，因为定汇率咱无法当参加嘛。对。即马未来这条文就是讲，伊跟你用一个讲，你财政部，吼，要有一个审议委员会哦、喔嗯，要定定汇率的时候，伊邀请社会公正人士，对，吼对不？啊，你社会公正人士，我马上讲，你个立法委员代表啊，迄个消息会代表啊，媒体的代表啊，吼，还是讲印刷的代表、保险公司代表，还是讲你若唔邀请我，我嘛是跟定了。不过你这个就是讲，他的社会公正人士爱透明化名。对，爱让大家知影。对，我们发现他不公正，马上公布媒体呀、啊，大家就知呀。所以我是希望讲，那像我想，大家来监督这个汇率，因为那以前是干那一个业务费用呀。是。
好，保险的业务费用呢？哈，这是无影无亏哦。对。所以大家拢依在红片啊，拢讲拢惊到啊。是，保险公司谈起啦，哈，运输业免搭啦，哈。对对对。啊，你即马讲这个会议，我大家共同来监督。嗯。如果你讲哪讲发现讲伊无公正，嗯，你保险公司是不是财政部处理你？那该公开呀、啊，你是无利可图的啊！不过你咧讲了，就是讲我知影，这离婚内底呢有真侪这离婚委员，比如咧抨击你啦，哈、嗯，比如讲啊你。你这本地车祸弄掉都有全民健保啊，全民健保在讲医药好势啊，拜托，这是蓝马事，好、哦、不要被人家误导。是，我这是有心的人面抹黑我，因为有部分的委员是支持双轨制，就是像咱目前的制度。啊，若讲像支持目前制度，你免入啊嘛，何必这几年装啊这艰苦？全民健保跟这个，我完全不管，完全不管，咱即摆搁当在讲的时阵，观众误导，是，这完全蓝马事，无关系的、嗯，因为你就讲这个车，就是讲咱有车人。那个保费啊，他导出保费出来啊。你像我讲，啊，那安尼我都开车都白弄死人啊，白弄安尼讲对吼。啊，既然讲有人保，其实他是从脸从车主义，就是讲你今仔你开车，你定弄着人的时候，你的保费要提足悬哦。甚至这是变讲迄个民事哦，刑事的啊，佫加哦。哦，佫后壁咧，过失杀人啥，对对对。啊，而且讲你即卖定啊讲我开这东西啊，你保费提个无大劲，就是讲你若是安尼的时阵啊吼，人啊讲这。基本的保障，百里万提了吼，能够去过，执政责任够过，你又去赔啊？去赔民事责任的，你去赔啊？是，所以为人误导了，为人唔知听安尼讲。不过，佫有一个人，佫一种讲法是讲，你根本就是咧这图利这个啊保险业者啦，哈，比如保险。我讲，好，我讲，安尼介好，你有问我这问题介好，因为做怎样讲，我是图利保险业者，我跟你讲，咱目前当今的台湾呐，有关联图利的，就是两种人呐，第一点就是讲，第一种人呐，立法委员。啥讲？你知道？因为这个条文咧修改，咱立法是不是立法院咧修咧立的？是。所以这个条文要对咱人民好，甲歹就是一旦修啊，我无管你啊。嗯。哦，这卖讲我图利，我无管啊。对。我跟他讲啊，你图利什么？你搞我懂，你搞我管。你有管，搞我懂图利呢？对。第二项就是讲财政部。嗯。财政部，你要甲这个汇率定那个较悬的，伊业务费用甲用较悬的，就变图利保险公司啊嘛。是。所以我这卖咧讲两种人当图利因俩。我无迄个能耐遮尔大，我若有管理，我就当修改；我无管理，好修改嘛。嗯，所以即讲，你咧问我讲啊，即互你听，是，啊，互大家去判断就好。对，来啊，咱来看看即个柯妈妈过去的即个啊奋斗的即个啊一寡即个相片啊，比如讲啊，即个是，来柯妈妈，即个是你伫即个。哦，这是一个完成三读的那个记者会。是，迄个时阵是真欢喜，然后一定终于完成了这个三读了哈。那么，经过这李焕英来台湾在啊三党弄有甲你倒用，不过有些财团立委是没有啊。这是咱从啥？这是啊，这是第一次的这个绝食，三天无，迄阵啊无经验都送去病院啊。是啊，你总共绝食几道？绝食两届，第二届十天，十一天都好，三条好本。哦，十一天啊。因为他。我想过人骗嘛，你胡说八道，乌白骗骗啊，害你久我来个赞。啊，这是，我是伫遐抗议的。嘿，我步数足济啦。这是伫李焕英的头前。李焕英头前嘿。啊，那么迄道你这，迄道那像迄个台湾抗议哦，十二区，第一区台湾抗议这三区观察，第一摆有成功，是，第二摆十二区无成功，是安怎开始无成功？哎呦，没收嘛。哦，伊甲你没收去，警察甲你没收去。哎呀，未真搞到迄个没收。啊，这是陈文典是哦。不是，这是迄个那个，现在这是马迪迄个，这是咱的这个内湖那个郑先生那个。是，不要紧啊，这是这警察的准地址，因为那是台湾抗议的现场的，对吧？是，因为伊阵啊，伊互别人入去，无我入去嘛。你把门关掉，莫入去。是，所以我是刚刚讲足奇怪，就讲我所以我过，我有加八十年一个陈文典，他们81年个哦，对，80年一个陈文典，他们那个各两个啦。是，那么过来，你这支票跳不跳向全府啦？是，向全民谢罪，这个是主要的。这个是了本的迄个头，因为伊讲不实话，我开大张支票给他骗啦。骗过来会期啊，伊是安怎个骗？伊就讲要通过啊，啊，就大型看嘛，讲保证下个会期会通过啊。是啊，电视也报，报纸也报，吼，啊，过来帮侬给我骗，啊，佮支票开出大张哦。哦，啊，所以我讲啊，你我十时底啊吼，十天啊嘛，啊是无效啊，是啊无效，我就准备讲啊好啊，甲你占你白贼话啊吼，你一开始讲迄个有无？迄个你会使讲黑白讲白贼话，你做一个民意代表，你讲白贼话，变讲误导阮的这个民众吼，我嘛会恶啊，对不对？是，我说我是当就是讲啊，定位要一口气，你知道吗？最后一口气，我站的时候我都昏去啊！我记得恁这个就是恁的小孩哈，尤其是在这个托梦的时候，特别有可能，好像跟你讲，就是说叫你
啊，什么？他们有权利啊，我们要。他说他们有权利，我们要有耐大耐力呀、啊。是。他耗到底啦，伊讲，自然若久，久而久之，咱就知影讲到底是啥物。啊，因为咱这个当然这个话就是讲，迄当时拢无曝光，人对这内面较唔知呀，条文较唔知，所以你会模糊嘛。所以本来这个条文倒是讲这个。强制性人保险，这是一个迄个政府的政策线哈，这才是倒是讲一个足单纯的民生法案。那么不要想那个，这咱真是不要因为这個李登辉总统来交权力哈，而且金阁法案有180度的转变。当然这是有这個正面的这个意义存在啦，因为呢，当然啦，有这个国民党团，我讲三每一党拢是有支持也有无支持的啦，当然是安尼啦，那个观念无同嘛哈、但是伊的这个交权是使这个媒体拢报出来，让了解这个法案。浮上台面的吼，底下个对于这个国民党团来对吼，诶，这个啊，那所以讲减掉那个压力啦。是哈、哦，因为总统拢大型啊，对。是啊是啊，不过我说真的是讲你话不嫁配哦，这个总统啊，总统有跟你回配，有跟你回配，但是不是跟你本身的回配。不是本身回，普通是一户二户的回，是这安慰的配啦。那么不要是安怎，快决心要来，快决定要来跟你接近。这倒是讲我那是无啥，因为我刚刚讲已经我请完过非常侪摆啊，所以台湾就是讲我是情愿分子吼，经常情愿的分子啦，这已经列入名单啦啦。啊，但是因为那是无奈啊，你这弱势团体，你就独立讲你无奈，你跟他耗到底啊。啊，所以我普通我咧请完人就少，以寡之众，我人就少。是，就是讲我咧机啊足侪，我咧白波啊机啊足侪嘛，因为我人少，我机唔较少嘛。啊、所以我背包特别多、啊、所以你一摆一摆吼，一次又一次，一波又一波，伊嘛是无得了效果。所以咱到尾讲，咱坚持愈久的愈会啊。咱台湾讲，去边啊遐久的人会嘛吼。啊，所以阮伫这莲花院吼，你嘛看，阮今年四月初九，到降息都好，到伊完成莲花都好54届。是。诶，莲花院54届哦，拢是摆超度法会，他妈的迄个鬼。啊，中东部33州总共交钱，了，阮搁去四处。到37州。那么啊，目前呢、啊，这个法啦终于通过了哈、那么。你对你家己的囡仔哈，啊，家己伊敢唔够家己讲，伊对这個看法是安怎？当然咯、喔，伊即卖通过伊嘛讲，伊讲，你8年来的苦战终于成功了，但是你要苦笑去监督汇率，让它能够公平合理，啊，我们全国老百姓能够得到那个真正的福利，福利才不会落空啦，啊，所以爱去监督伊的汇率嘛。是那么回顾这叫人家嘴你来在混倒了哈，那大概在看到几公这柯妈妈呢，也这例子呢，给我们很多这种社会上的弱势者呢，这真多这 case， 是，就是讲以后呢啊，那是开始有完整的，而且柯妈妈也是恁家讲的一句话啦，就是讲因有权力，我们有耐力，我们有耐力。那么不要呢，你对这金阁的这混倒规定，你有什么感触要来跟讲？我呐回过头来看多讲讲这个照片，这我家的。想想讲，当初啦，我怎么这么鸡婆啦？因为呢，怎么会啦？不，我认为讲，这个立法吼，立法的这是应该立法委员的责任嘛。是。吼，啊，我当初那安尼，吼，安尼一直咧管这个代志，吼，啊，发觉讲莫名其妙，吼，所以我才想讲，啊，奇怪，啊，这个法都这么好啊，这么好啊，啊，来拖到这样时，所以我有一点遗憾跟痛心啦。因为啊，咱台里拢有车祸，所以你可能你唔知道我们一年话，这一年咱有37万人。37万人哦，是地上较伤亡的哦。比咱八二三炮战的人死过。无你战争比战争死较济啦。是。啊，说一年都有12000几个死亡。是。吼、哦，啊，那么咱即个即个交通部是讲差不多3000-4000啦，迄是现场死亡的啦。哦，前阵时讲啥物7000几个啦。嘿。吼、哦，迄是24小时死亡的啦。所以阮调查是10万几个啊。我即摆10万几个是残障者主任无算的。是。那要总啊，共就是337万人。是。这就可怕啦。所以要非常感谢这个柯妈妈哈，因为这个法案通过了后，实在是咱全体这個国民拢会当得到这个真大这个保护甲保障。咱非常感谢这个柯妈妈为咱大家所做的拍片，非常感谢，这个年代安尼真啊啊拍片。好，今天非常多谢咱柯妈妈，非常谢谢。好，哎呀，咱呢都要感谢柯妈妈以外呢啊，咱谈到迄个连线的迄个太极门哈，咱这中大中自治门的迄个头家，你怎么安怎？关掉啊！中风啊！啊，中風啊你无听人讲吼，气怕身体袂堪啊，3天会漏塞，迄电动安尼一直吹吼。哦，不过我是你的发功嘞。好来啊，咱啊谢谢多谢你啊，咱也谢谢我们的柯妈妈，今天底下来跟咱来做会担起这责任先啊，非常谢谢。明天同一时间，娱乐评论大家再会，拜拜。